布第二次政绩民调，2024总统大选赖侯科萨卡都状况下，赖清德以33.3%支持度领先，柯文哲缩小差距有28%，侯友宜落后只有16.4%，和上回相比，赖清德小幅回落1%，柯文哲上升0.9%，侯友宜持平。倘若加入郭台铭变成细卡都，赖清德支持度小幅上扬到34.5%，柯文哲24.1%，侯友宜16.5%，郭台铭支持度探底只有8.5%，相较上个月下滑4个百分点。我是国民党征召的总统参选人，尤其国民党在这一次的区域立委73席里面提名了将近90%，尤其我们有14个执政的县市首长，我们都会团结在一起。现在侯友宜最大的问题是，他跟国民党就是绑在一起的，就好像赖清德就是跟新潮流绑在一起的，所以那个30%的是你的资产，可是他也是个负担。当然我们也有我们的负担嘛，就看那个负担够大。国民党招牌有没有拖累侯友宜？进一步分析政党支持度，民进党最高31.3%，国民党居次29.8%，民众党15.9%，蓝绿相差不到2%。侯科民调持续麻花纠缠，谈蓝白合之前，还得进一步稳固自家人支持力道。见新闻综合报道。